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小偷家族 Manbiki Kazoku， 由日本大导演四之愈和执导 Lily Frankie、 安藤英、松冈莫优、树木希林、陈快利主演。这部电影在今年第71届的坎城影展上面非常厉害的得到了最高荣誉的金棕榈奖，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得奖的关系，这部电影很高兴的它在台湾是卖的还算不错的。身为一个这个四之愈合教的教徒来说，我可以感觉到这个宗教的力量是越来越强大了。这部电影很简单，就是在现代东京这座城市里面，一个老旧的平房当中住着一家人，他们的生活看起来是蛮刻苦的，应该可以算是在生活水准以下的一家人。也因为收入不够的关系，爸爸常常就会带着儿子到超市里面，把一些生活需要的必需品啊，用偷的方法把它带回家。当然从小就知道偷东西是不对，可是随着剧情的演进，偷东西或者说偷这件事情，慢慢的从一件恶劣的行为变成一个卑微的象征。一般我们所谓的偷东西，是指有人拿了不属于自己的东西，并且把它据为己有。可是什么是属于自己的东西，什么又是不属于自己的东西呢？如果只是拿走一个不属于自己，但是也没有人要的东西，那还算是偷窃吗？什么东西是可以偷的，什么东西是不可以偷的？虽然说这部电影看到后来并不会让你觉得他们去偷这些东西是情有可原，或者是你会打从心里支持他们的，可是就是会让你从他们去偷东西这件事情，让你去思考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做，或者是他们的处境是什么。除了一般的钱财商品之外，这一家人偷的更多更大的东西，可以说是他们彼此之间的关系。借由新成员的加入，我们会渐渐的发现这一家人不是一般的一家人，不是夫妻的夫妻，不是姐妹的姐妹，不是母女的母女，不是父子的父子，彼此似乎都是被偷来的，其实实质上他们是被硬凑起来的一家人。而为什么说是偷呢？因为每一段关系的开始都好像是有一个人身处在一个没有人要的位置，而被另外一个人据为己有。我不知道这部电影的剧情或者是它的价值观会不会冒犯到一些人，我是完全没有的。我反而觉得它是一种打破框架去更深入的探讨问题的一种做法。不管是讲家人之间的情感羁绊，或者是老人安养、教育、生死、资源分配，还有成长，这部电影讲了很多，它是一个让你跟朋友看完这部电影之后可以聊上好几个晚上，而每个角色每个故事线都点到为止，又非常的精确，让整个故事非常聚焦在这一家人的身上，又宏观的讲了整个社会的问题。这一个简单小小的不正常家庭的故事，可是我们可以看见相当大的导演的思想或者是价值观，以及他要给观众的温暖。这部电影的宣传文案写着，我们偷的是羁绊，羁绊在讲的是人与人之间割舍不掉的感情，可以解释很多小偷家族当中没有解释清楚你有点看不懂的部分。而如果从羁绊这件事情再往深一层去探究的话，这部电影更多时候展现的角色的缺口，年迈的奶奶需要家人的照顾，年轻的少女则需要别人的疼惜或者是关爱，男孩需要父亲，母亲需要孩子。拨开了外在的剧情之后，我们看到角色身上一个个的缺口，这真的很打动人，无论是东方或者是西方的观众，我想都一定看得懂。虽然说他人就是地狱，但我想尤其是对东方人来说，特别需要一个别人让自己的存在是有意义还有价值的。四之愈合除了很会拍很会说故事之外，他还非常的会引导演员，里面的角色看起来都很像是为这些演员量身打造的。这部电影也是每一个角色都非常的对位又非常的好看。 Lily Frankie 这次是主角，对我来说他这次没有之前在其他电影中来的那么的亮眼，可能以往他都演一个比较出世比较怡然自得的角色，这次要演一个比较多烦恼比较矛盾就是比较困难的角色，努力想要撑住这个家又希望得到男孩的认同，可能就是因为这个角色比较复杂，让我比较没有那么理解有关系吧。相比之下，饰演妈妈的安藤英就非常的亮眼，完全没有输给小孩演员或者是老人演员，她就是一个很相信自己在做什么的妈妈。
在这个卑微的阴影当中展现出自己的美丽来，努力的让自己像是跟其他人一样，像是一个正常的妈妈，想要展现出对所有家人的爱。我特别喜欢那一场他们洗澡，小女孩对她卸下心防之后展示伤疤的那一场戏。其实整部电影除了偷之外，还有一件事情贯穿了整部电影，那就是刚刚讲的藏。每一个角色都藏了很多的东西，像是奶奶的过去啊，来到这里的原因啊，或者是他们曾经犯过的错误，我们都不知道每个角色藏起来了多少的秘密。导演也藏了很多东西，很好玩的就是我们都只能透过导演所透露出来一点点的线索去猜，去想象，想象每一个人他们藏起来的那些东西，就好像他们全家一起看烟火的那场戏一样，实际上是看不见的，但每一个人都好像看见了。这种描写底层人物的戏，柿之愈合很厉害的就是他不控诉，没有要我们去恨，让我们看得见的都是善良的人性，但是我们又可以看得见隐隐约约这个社会里看不见的恶。我必须说，这是一个很多滋味的电影，虽然是在讲犯罪者小偷的电影，但对我来说，导演很努力的在传达正确的价值观，甚至是在跟我们讨论什么才是正确的价值观，关于这部电影当中的种种议题。我很喜欢小偷家族结尾的部分，每一个角色都对于这场经历有一个不一样的醒思和动作，都在最后有得到什么和失去什么，尤其是那个小男孩有非常棒的改变，这样的结局，这样的人物是让我相当有感觉的。这是今年很精彩的一部电影，故事角色精彩又充满人性的关怀，视觉上颜色味道都很丰富，我想可能是我今年评价最高的一部日本电影，适合每一个真心想要了解什么是家人的人去看，不适合给想要学怎么偷东西的人去看。如果你去学他们里面偷东西的手法，我觉得你一定很快就被抓起来了，不要学好吗？小偷家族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找你的订阅，你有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